美惠耶，祝你永远青春美丽，永远健康快乐。我亲爱的妹妹，祝你永远快乐，耶稣与你同在，祝福你凡事顺利亨通，阿们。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。妈妈，你是我在这世上最亲的人，也是最爱我的人，所以妈妈在你70岁生日的今天，祝你生日快乐，健康的身体，上帝的祝福满满在我们的家，妈妈祝福你，谢谢你，我爱你。哇哦，我的妈妈，我的母亲 ，Happy Birthday 70大寿！所以呢，你今天办的这个生日派对啊，比这个一般的高 High M 的活动还更有质感。OK， 不论如何，我们永远爱你，祝你永远健康，永远快乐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！Thank you。奶奶，这几年我陪你睡得很好玩，又痛苦又非常多的被骂跟被打，只是呢。我还是很爱你的，奶奶，我爱你，祝你70岁生日快乐。好，奶奶，现在是5月2号的晚上6点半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在对未来的你讲话。那现在呢，我们的心情是非常紧张的。那还是祝你生日快乐，在未来的日子里，不管是今天还是未来的每一天，都能像今天一样那么的开心。祝奶奶生日快乐！来，葛涵，奶奶爱你哦，生日快乐！来。生日快乐！祝艾米姐生日快乐！你是最有福气的人，你为上帝大大的摆上，上帝一定会大大的赐福给你。我们爱你哦，祝你生日快乐，长命百岁！艾米姐生日快乐！祝福最美丽的艾米姐生日快乐！亲爱的艾米姐生日快乐！艾米姐，我们爱你哦！祝艾米姐生日快乐，永远健康。艾米姐生日快乐，爱你哦！艾米姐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 ，Happy Birthday！ 耶！生日快乐，祝福艾米姐生日快乐。妈妈，今天是您的70大寿生日，我们全家一起非常很开心，很期待着这一天的到来。那在之前我们一起去旅游，北海道旅游，认识干妈您一家人之后呢，就开始认识了主，也顺势的让我们全家人都受洗了，因为有主，我们全家人都喜乐，都幸福美满。也非常的开心，我们有这么的和乐着这一天。那干妈，您今天生日，希望你今天开始每天都要开开心心，然后幸福美满、平安、喜乐、健康，永永远远。祝干妈生日快乐！祝福阿公啊，福杯满满，福如红海，寿比马土沙拉，让你年岁真好高，好高，好高。阿哥啊，祝你生日快乐！葛妈妈，感谢主耶稣让我们人成为神的一家人哈。在此祝你生日快乐，也感谢上帝让我们人认识，有你真好，谢谢。葛妈妈，耶稣爱你，我也爱你，耶和华祝福满满，我们一起说。葛妈妈生日快乐！嗨，葛妈妈生日快乐！很高兴，葛妈妈，祝你年年有今日，每天上帝的爱都与你同在，越来越年轻，身体健康，越来越美丽哦！我爱你，葛妈妈。葛妈妈，祝你这个大富大贵，万年富贵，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耶！祝福一下嘞，生日快乐！